感觉跟男的真的是八竿子打不着。<laughs> 吃个这个虾滑，这个不是做的，这个是买的。这 <laughs> 还没有我做的好吃呢，真的。 生二胎嘛？生一会儿就生去，太搞笑了你们！姐妹们没怀咋生？你说？要个二胎，准备准备，加生，加干啥的？至少一年多吧，再备个孕啥的。 没纸，他把纸抠走了。但他这个下滑给的好足，满满的下滑。你这么吃长痘痘不？可能是肤质的原因，我脸上很少长痘痘。你看看我好几年了，是吧？很少长痘痘。这个可顶饱啊！这个下滑可真足，给的满满的。 到底儿都是满满的。洗发水今天没有老铁们，今天有新品宝贝，有气垫新品。我都吃热了今天。哎，我们把这个虾滑，不知道吃啥了，东西一多有时候都，做脑吧。 嗯，对了，那个老铁说，他说一边吃东西一边说话很容易饱，真这样。就有时候你一边说话就感觉，就是上气不接下气的，很累，像缺氧似的，宝宝们。眼油今天没有，眼霜明天有和眼膜，这两天都有新品，还加个汤。 脑好吃不？以前我觉得脑花老好吃，我吃多了，我又有点够了。现在感觉这个脑花没以前香了，不知道咋回事吃多了可能吃够了。真的，宝宝们，吃啥东西吃多了你都腻。以前看见这些东西两眼放光，哎、啊、妈真香！现在看见这东西，就只要下了播看这些东西都不想看第二眼。 看的够够饿，别看够了，也吃够了。先把这个小肠给他吃了，脆的这里。你现在就放光，这东西是我的工作工具吗？你说的好像特别对哈，<laughs> 应该对所有吃播来讲，吃的。 你想天天这么吃大鱼大肉的？我以前也不爱吃肉，姐妹们，就我没做吃播的时候哈，我也不爱吃肉。人家有的人是什么呢？是天生爱吃肉，我是吃不了这种肥的。但是呢，你玩的这个网络，你既然选择做吃播，那你不吃肯定也没人愿意看。所以后来就吃肉。 那你弟弟呢？弟弟现在应该在他租房子的那里吧？我爸爸回老家了，这两天也没跟弟弟联系，真不知道他干啥了。因为前两天我跟妹妹在一起没直播，嗯，我弟弟我没给他打电话，他也不去，他怕我爸训他。以前我跟弟弟我们天天在一起，就前两天我爸把他训了，因为他晚上出去打牌去了，玩玩的，扑克。 然后我爸怕他赌，所以不让他去，他不听，我爸就把他训了。训完之后，第二天这玩意上瘾，他又去了，然后我爸就气的不行，气的不行，嫌他又不减肥，嫌他老玩，所以说很多事儿才训他的。那么大了，其实大人也不愿意说他，结果他就生气了，生气了自己意思自己过自己的。 他没，他说没带钱了，完了，我们也不知道。唉，大了管不了了呀，宝宝们。你说干这个活吧，大家也见了，他确实不太适合，是吧？他之前来这里吃，我就跟你们讲了，我说让弟弟先吃的，等我找好人，我让弟弟，嗯。 我让弟弟去减肥，我说把他送到训练营里，让他待俩月，是吧？让他减减，但他不去呀。你你就给他交上钱，他不去，你说咋整？我不能把他给拉猪的一样，给他绑起来送进去吧？那他还得出来。我爸最愁的就是现在他不减肥，太胖了，太胖了，老家都没有给介绍对象的。 今天有气垫，宝贝们，不是那个啊，隔离也有，昨天大约要隔离有，今天有精油，今天没有宝宝。这个气垫是我们捡落的气垫，等了一年了，你们得等一年了吧？巨好用，它是一个超新的工艺，是那个韩国 KS 公司生产的，很多大牌的气垫都是用的这原料，特别好用。你们买这样气垫用这原料的，都卖到三四百一个。 我给你们测试了，开始啊！有多少期待气垫的扣个一，而且上新价还有超大机制，开始吧，来，开始测试关美颜喽！姐妹们，庐山真面目要露出来了，这你们才看到真实的我，平常你们都看不到真实的我。人开了美颜哈，就好看呵呵。我有时候，我有时候关了美颜，我自己都不都不好意思录视频。 要、yeah, 都在等气垫，这气垫贼好用啊！它有这个防水防汗的专利。夏天到了，我们用的就是防水防汗的，我都不用拿着任何东西去讲解，因为我自己用了好久了。之前我给你们看了一个小盒子，那是我们打出来的版，后来又改了，我们改了，真的是精细到哈！你就把你家里所有的大几千的气垫拿出来，我觉得都没有它好用。上脸你们就能感觉到，但你们上完脸稍等一下，让它成一下膜，宝贝们，它就防水防汗了。 来，我这个包装你们收到比我这个还要精致啊！先把嘴里吃完，好嘞，把嘴里吃完，我喝口水。我给你们试遮瑕，我脸上涂过的这个气垫，你们能感觉到这个皮肤它是那种特别细腻的嘛？超细腻，毛孔粗大的脸上有各种各样的瑕疵，宝宝们，你想让你的皮肤达到这种完美无瑕、没瑕疵，真的是必备的，搭上我们家的那个隔离，完美。 很多姐妹都说那个隔离的遮瑕度，它肯定没有气垫那么好，因为气垫本身主打遮瑕，然后呢，隔离主打均匀肤色。要眼霜，眼霜明天关美颜，好嘞，乖。正好我补个妆，我把美颜给你们关掉，你们看一下哈。这是无美颜的我，这是没有任何的美颜，你们能看到吧，姐妹们？就那么细的一个笔，它也不会弯的，看，拿个筷子也能看出来。左上角会显示无美颜。 没有任何的美颜滤镜，我那天直播给大家，我之前他们都不相信我这是关了美颜，他们说有滤镜，然后我就拿个苹果原相机给你们视频了吧，是真的，看到没？筷子没有任何的美颜，没有任何的滤镜，有滤镜筷子都会弯的。拍视频，上口红，我先把这个新品给大家展示了，而且而且我们家今天的这个新品，你除了今天能买到我直播间的机制，宝宝们。 不骗你们，你哪怕就是什么双十二、双十一，它都不会有上新的这个价格了，因为这个气垫比之前、那個